以前很流行一种叫燕窝水的饮料，只要人多的地方，像夜市、歌台，一定很多人卖。它很清凉，很好喝。不管生活多么的现代化，大家还是会有念旧的感觉。现在其实也喝得到，而且味道更加好。这个是福佑，福佑怀旧饮料，是一锅一锅用心煮的，无色素，也没有添加防腐剂。采用传统的做法，加入新鲜的香兰叶慢煮而成，很香很清新，还有特选黄梨煮出来的黄梨水，和上等薏米泡制的薏米水，全天然，真材实料，便利包装。福佑怀旧饮料，古早滋味，代代难忘。